为公庙请命，立委陈亭妃召开座谈会，要求观光署解除那管公庙的香客大楼。不过外界更关注的是，早就一再显露志在下届市长选战的陈亭妃，对于即将举行的市党部主委改选有何规划？大家真的是都画错重点了哈，党部主委好像要为谁造王，要是谁的代言人哈？我觉得这个部分，我率先跟大家宣布。我不会推出任何的代理人。这样的说法让之前传出将投入主委选举的立委郭国文也跳出来强调，党部主委是党的代理人。虽然民进党向来以派系文化生存，但派系之间可以良性竞争，那民进党就可以成长壮大。党内统治呢，其实不需要含沙射影，也更不需要乱贴标签，当然更不应该啊指桑骂槐。目前民进党新潮流立委林俊宪和郑国会立委陈亭妃都被点名是角逐民进党2026台南市长的热门人选。林俊宪有同派系和友好的力量，包括立委郭国文、林怡景、赖慧媛相助。陈亭妃掌握郑国会、永延会以王定宇为代表，目前只有属于永延会的前议员陈金忠登记。民党台市党部的主委改选呢，到目前为止是只有一个人领表，不过接下来呢会有什么样的变化，也备受外界的瞩目。主委上重要的解释就是谈科，就是做平常时当讲一个一寡迄个一寡中的协调啦，啊一寡意见的交流，我想这是上重要的。陈亭妃的提醒虽然让派系间的竞争提前台面化，但也凸显了外界关注主委一职的想法绝非空穴来风。目前两位被点名的热门人选都已经在街头上树立了不少看板，就算当事人都不松口，下届市长的党内竞争早已不言而喻。民视新闻郑柏惟、林俊敏台南市报道。